俗话说得好，民以食为天。姐妹们，新年换新，我们先从整理冰箱开始。冰箱干净又整洁，真的会大大提升我们的幸福感。我用的是好易得新款拉锁密封袋，而且它是食品级 PE 材质，没有塑化剂，用着比较放心。密封锁鲜无异味，还能有效延长食材的保鲜时间。这是拉锁的设计，方便老人1秒开合。它有大、中、小，还有超大号4种规格，不仅可以食材保鲜，像出行的衣物呀、洗漱用品、化妆品，用它分类都很不错。也有朋友用它做待产包，别看它是小小的密封袋，装下的不仅是新鲜的食材，也是我们省心的生活。这不快过年了吗？孩子们也快放寒假了，不管是带娃出行还是囤年货，我觉得用到这个密封袋的地方还是蛮多的。居家好物就用好易得。